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节目。今天咱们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话题：乌克兰政坛突然变天，美女总理辞职，德国对乌军援更是玩出了一个前所未有的新花样。先说说这条爆炸性新闻。2026年7月12日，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社交媒体上扔下了一颗政治炸弹，现任总理尤利娅·斯维里坚科正式辞职。这位才39岁的女总理上任还不满1年，就这么突然下课了。但泽连斯基给他的新安排可比当总理更有意思。他提议让斯维里坚科去负责一个全新的至关重要的领域，专门对接乌克兰的核心国际伙伴。据乌克兰议员热列兹尼亚克透露，斯维里坚科很可能出任乌克兰驻美国大使，接替因个人原因请辞的现任大使斯特凡尼希娜。这事儿挺耐人寻味的。斯维里坚科可不是什么花瓶，他是乌克兰与美国关键矿产协议的主要推手，在华盛顿有着深厚的人脉。泽连斯基这是把最懂对美外交的人直接派到了对美外交的第一线。说白了，乌克兰现在最缺的不是管国内事务的总理，而是能在白宫和国会山说上话的重量级人物。暂时内阁不能轻易辞职，这次重组明显是泽连斯基主动调整战略重心，把外交战场从基辅搬到华盛顿，每个重点方向都交给专人负责。与此同时，乌克兰内阁将迎来全面洗牌，能源部长什梅加尔、国防部长费多罗夫、哈尔科夫市长杰列霍夫，甚至乌克兰石油天然气公司负责人科列茨基都被传是新总理的热门人选。泽连斯基在7月12日当天分别与这4个人单独面谈。有议员直言，这次改组看起来像是预先采取的行动，时机选得很反常，因为暂时内阁通常不会在年中大动干戈。但泽连斯基显然等不及了，他要的是一个能100%执行新政治战略的战时团队。好，政坛地震说完了，咱们再看看战场上的新动向。就在斯维里坚科辞职的同一天，7月12日，路透社爆出了一个更劲爆的消息：德国准备掏出9000万欧元为乌克兰采购5万架攻击型无人机，这是西方政府为基辅采购无人机中已知规模最大的订单之一。但最奇怪的地方在于，这笔钱由德国出，无人机却是乌克兰本土制造商 Skyfall 生产的伯劳 FPV 无人机，上面还搭载了美国防务公司 Altarian 开发的智能软件。Altarian 的 CEO 洛伦茨迈尔已经证实，合同价值约9000万欧元，部分无人机已经交付，剩下的年内全部到位。德国国防部对此拒绝置评，理由是行动安全。乌克兰国防部也保持沉默。Skyfall 公司确认了德国的参与，但对合同细节三缄其口。这个模式为什么奇怪？因为德国没有直接给乌克兰送自己库存的武器，而是出资扶持乌克兰本土的无人机生产线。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乌克兰从单纯的武器接收方变成了技术输出方。德国出钱，乌克兰出产能，美国出软件，三方凑在一起搞出了一个全新的援助生态。这种本土化与智能化的转型正在彻底改变西方对乌军援的逻辑。而且这还不是孤立事件，就在7月7日，也就是北约安卡拉峰会期间，泽连斯基刚刚与丹麦、爱沙尼亚和荷兰签署了新的无人机合作协议，加上之前与拉脱维亚、立陶宛以及几个中东国家签的协议，乌克兰的无人机外交已经铺开了整整9个国家。乌克兰国家安全与国防委员会副秘书阿洛扬说得明白，这不仅仅是无人机，更重要的是经验、知识以及构成整个系统的所有组件。乌克兰正在把自己4年血战积累的反无人机经验和打击技术打包成一套完整的防务解决方案，向全球输出。说到无人机作战，就不得不提泽连斯基在7月10日签署的另一项重大命令，正式成立远程打击司令部。
这是一个专门统筹对俄罗斯境内纵深目标打击的常设指挥机构，目标是集中100%的可用资源，进一步削弱俄罗斯的战争潜力。泽连斯基在当晚的全国讲话中说的斩钉截铁，现在俄罗斯已经没有一座炼油厂是乌克兰武器够不到的。这话可不是吹牛。就在7月6日，乌克兰无人机长途奔袭2500公里，成功打击了俄罗斯最大的鄂木斯克炼油厂。这是俄罗斯11大汽油生产商中最后一个此前未被打击的目标。7月10日当天，乌军还袭击了克拉斯诺达尔边疆区的伊尔斯基炼油厂、列宁格勒州的乌斯季卢加石油综合体以及亚速海上的10艘油轮。乌克兰无人系统部队指挥官布罗夫迪在社交媒体上宣布，仅在7月6日至12日这一周，乌军就在亚速海击中了90艘俄罗斯船只，平均每隔112分钟就有1艘敌舰被击中。这些打击正在产生连锁反应，俄罗斯当局不得不在超过50个地区实施燃料配给，克里米亚更是禁止向军队和基本服务以外的任何单位出售燃料。7月9日，克里姆林宫被迫宣布禁止柴油出口，此前已经在6月底暂停了汽油出口。据路透社计算，俄罗斯国内汽油产量已降至产能的 65% 左右。更讽刺的是，堂堂世界第2大柴油出口国，现在居然要开始进口燃料来填补国内缺口。俄罗斯副总理诺马克在电视会议上公开承认，加油站的形势很复杂，这在俄罗斯官方话语体系中几乎等同于承认灾难。但乌克兰的远程打击不是盲目的报复，而是精心设计的远程制裁。泽连斯基在7月10日的讲话中点明了战略意图，普京自己的圈子明白正在发生什么，明白和平没有替代方案，这种情绪在俄罗斯内部会继续增长。换句话说，乌克兰正在用精确的经济打击在俄罗斯社会内部制造压力，让莫斯科的精英阶层和普通民众都真切感受到战争的成本。回头看看德国那9000万欧元的无人机订单，你会发现一个更深层的逻辑。乌克兰年产无人机已达数百万架，前线每天执行数千次打击任务。德国现在买的这5万架伯劳无人机，单价折算下来不到2000欧元，却能在飞行末端自主追踪移动目标，这种性价比传统军火根本没法比。而且伯劳10 F 型号还在美国国防部一项11亿美元的大规模采购竞赛中首轮排名第一，连五角大楼都在抢乌克兰的技术。所以你看，乌克兰正在打一场全新的战争。政治上，泽连斯基用内阁重组把最精锐的人才投放到最关键的外交战场；军事上，用远程打击司令部把袭扰战升级为战略级消耗；经济上，用无人机外交把国防工业从负担变成资产，从受援国变成技术输出国。德国这种奇怪的援助模式，不送武器，送订单，不输血造血，恰恰说明西方终于开窍了。帮助乌克兰最好的方式不是让他永远依赖外援，而是帮他建立起自我维持甚至向外输出的战争经济。4年多的血战，乌克兰已经从一个被动的受害者蜕变成了一个主动的规则制定者。斯维里坚科去华盛顿带的不是球员的碗，而是合作的筹码。乌克兰的无人机飞进亚速海，炸的不只是油轮，更是俄罗斯战争机器的血管。当普京还在用传统的钢铁洪流思维死磕前线时，乌克兰已经在用无人机、AI 软件和全球防务合作编织一张新的战争网络。各位观众，这就是今天的战地观察。乌克兰的故事告诉我们，正义或许会迟到，但绝不会缺席，而创新永远是弱小一方对抗强权最有力的武器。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记得点赞、订阅、转发，让更多人看到真相。我们下期再见，荣耀
属于正义，属于乌克兰。